而在台湾呢，也出现了令人一个担心的状况就是高雄市有校园爆发了上呼吸道群聚感染的状况。有一所学校15名学生从这个月的9号到12号，连续4天出现了发烧、咳嗽、喉咙痛、呕吐等症状，有8个人就医，初步诊断是上呼吸道感染，还有咽喉炎。虽然都没有相关的旅游史和接触史，但是为了慎重起见，还是做了5费的筛检，结果最快这1-2天就会出炉。台湾新冠肺炎防疫才刚解封，民众恢复正常生活，高雄却在这个时候传出校园爆发呼吸道群聚感染。一间学校的2年1班，在这个月9号时，先是有1名学生出现咳嗽、流鼻涕等症状，隔天就有5-6名同班同学被传染，接着12号更有9个人出现症状，一个班级高达15人中标。晚间校方紧急通报卫生所。个案基本上是出现了上呼吸道症状，那有咳嗽，还有流鼻涕的一个症状。那比较遗憾的是，根据学校的转达，在当下他没有戴上口罩，那也跟班级活动一起上课一整天。那这期间呢，可能也因为这样子而导致了一些扩散性的一些飞沫感染。这15名学生分别出现发烧、咳嗽、喉咙痛、呕吐等症状，有8个人就医，其余7人轻症。经医师初步诊断为上呼吸道感染和咽喉炎。卫生局针对发病个案进行疫调，没有旅游史和接触史。不过为了慎重起见，还是做了新冠肺炎的筛检。这4位同学目前的到今天为止的这个身体状况都还是稳定的，并没有进一步的可能有一些病情加剧或者是重症出现的可能性。整体的检验结果，我想新冠肺炎的部分会比较快，那大概1-2天，大概今天早上送验，应该最晚明天就会知道结果。台湾进入后防疫时期，虽然已经解封，但防疫新生活该遵守的社交距离、戴口罩，民众却开始松懈。像这次的校园群聚，就是因为指标个案生病了却没戴上口罩，导致大规模传染给班上同学。民视新闻吕燕杰高雄市报道。